咱的祈祷，天顶的神会听咱的祈祷。咱毋望阿扁总统伫明年就是今年的过年，会当转去甲伊的家属过年，有这个期待无？有信心无？有信心，咱就来拼啦吼，咱来拼。拼毋是用拳头舞啦，你讲甲伊拼咧吼啊，烧卡袂解决代志啦吼，你甲干掉嘛袂解决代志啦。咱用咱的信心，用咱的行动，用咱的坚持，通过咱伫这个所在，咱来向天顶的神来恳求帮助咱，咱这个时阵呢，随时就要来开始咱今仔日下晡咱的祈祷会，将今仔日这个聚会透过脸书，透过咱的网站来传达出去，互台湾所有人知影讲，咱伫这个所在。为着台湾，为着阿扁总统的祈祷，咱今下晡伫这个所在，为台湾祈福特别的礼拜，这是米迦第6章第8节早期圣经内面的先知所讲的话。伊讲人啊，伊目睭是你，什么是好？要我爱你什么？独独爱你行公义，心存怜悯，谦卑，甲你的上帝三角行。咱做伙来吟诗歌，愿为万民求主照顾。咱要恳求天顶的神，咱为着这个土地，求上帝来照顾台湾这个土地。为阿扁总统祈福的这个礼拜，咱大家同心压头来向上帝来祈祷。咱天顶创造万美，疼惜台湾，疼惜咱阿扁总统的上帝。我今日伫遮甲济按台湾4、5路来乡亲，唔甘你为着台湾受苦。来遮感谢你疼惜台湾，嘛会当继续疼惜咱阿扁总统，互伊的身体保持勇健，互伊有气力，会当继续抵抗病魔的吞达，会当抵抗压迫者的侮辱。阮伫遮要深深感谢你。疼惜台湾，会当互国际人士、人权人士千里迢迢分别按美国甲法国来到台湾，一切顺遂，明仔载会当来树头来看咱阿扁总统。希望这个工课会当互咱阿扁总统搁较有气力，搁较有勇气。当坚持家己的意志，互伊毋免惊吓，伫上帝的保守之下，继续为台湾来打拼。咱今仔日济乡亲按台湾4、5路来，
就是要用阮个人智慧的力量，来向上帝你来祈祷。阮真侪人拢也毋是教徒，但是阮相信上帝嘛会听阮的祈祷。阮的心当然一种，就是阿扁总统是阮台湾人的总统。伊即摆也受着折磨，非常的痛苦。你的春秋，我知，互较侪台湾乡亲会当有勇气，会当来到这个所在，会当互这个所在来静养。咱人济，就有法度互阿扁总统毋免等于北港受到进一步的折磨。身体已经摆到这个坎站，请上帝应该会当听到阮的祈祷，搁再较济的祝福，互伊会当伫遮休困静养。阮愿意长期踮遮陪同，来互咱阿扁总统会当体会咱上天对阿扁总统的保守甲照顾，咱嘛希望咱台湾人民先行头前，用咱个人一小小的力量，会当互咱本土的政党的政治人物、政治领导者、各阶层的领导者，拢会当感受到咱的诚心，做伙来到遮，来为阿扁总统的健康。甲委屈来行出来讲一句公道的话，阮今仔日手无寸铁，嘛无啥物力量，会当来帮助阿扁总统脱离这个苦海。阮只有诚心伫遮甲大家用力祈祷。阮安尼诚心来要求、来祈求，阮无其他愿望。今年上大的愿望就是阿扁总统伫过年前会当转去甲伊的家属做伙团圆过年。阮安尼来祈祷，诚心拜托，愿望上帝会当赐福。会当疼惜咱阿扁总统，会当疼惜咱台湾人，咱安尼来祈祷，一切拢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里的圣经是记载伫路加第4章16节到21节，请李牧师带阮来读这段的经文，请李牧师来头前吼。大家来看这段的圣经。耶稣到拿撒勒，就是伊忠诚的所在。伫安息日，照伊平常的法度入会堂，就徛伫要读。有人将先知以赛亚的册互伊，伊就掀开，找到迄所在记讲：主的神临到我，因为伊用油抹我，用我传福音予颂扬人。伊有找我，甲受掠的人讲，因为得头发；甲痴迷的讲，因为得着。佮跟来讨放受压制的人，宣传主欢喜的年。耶稣学册经执事就坐地。伫会堂的众人拢注目看伊，伊就开嘴对伊讲：这个圣经的应验，恁今仔日有听见？以上。